嗨，大家好。Hello，林鸿勋。Hello，张嘉伦。嗨，吴哉。是的，现在又到了礼拜五，即将要播出《淘宝宝好兄弟》时间了。大家现在可以准备先把电视机打开，转到未来综合台，准备待会今天的《淘宝宝好兄弟》喽。对，今天就是礼拜五了。那今天礼拜五呢，我们没有去出淘宝宝好兄弟的外景，是因为我们昨天晚上已经出了。那昨天晚上，如果大家有看我们直播的，应该会知道我们昨天晚上在这个鬼屋里面发生了一个非常非常可怕的现象，一直到今天睡都睡不好。昨天晚上回来以后，然后大概准备要睡的时候，就一直会想到那个画面，想到我们昨天看到那个很惊悚的画面。然后大概才睡2个小时吧，早上5、6点的时候就惊醒了，然后就一直昏昏沉沉的，睡不太好。希望待会今天因为不用出淘宝吧好兄弟的外景，所以希望可以今天早点睡，希望今天可以睡得好一点。对，逃跑是11点播出哦。对，因为待会我10点多的时候还有自己的事情，所以我就先开这个直播了。然后现在未来综合台我已经看到哦，现在在播出《我不是静音》，待会10点钟的时候会播出《淘宝宝好兄弟》，啊不，会播出《来自星星的事》。11点的时候，啊，对啊，11点的时候会播出《淘宝好兄弟》，但因为我待会10点多的时候没有办法开直播，所以我就在那边先开喽。头发哦。我头发今天那个发型师帮我往上梳，所以变成一个爆炸头。今天是一个超级赛亚人。对，今天的发型师就说："哎，头发往上梳。"我说："嗯，好啊，试看看。"就变这样了，超级赛亚人，好像被电过。脖子是不是有出现勒痕？对，那个是上一则记者，我的新闻就是记者访问我的时候，大家也可以去看一下。刚刚看到制作人的直播，现在到我。Hello，马来西亚的伊林旺。小鸡发型，哦，我看到张大坤，对，董宇轩说，昨天出完这个外景，应该要先去一下庙里拜拜。但因为我今天，录了，今天有2个录影，2个工作，所以今天也没有时间去庙里拜拜。然后而且因为昨天太惊吓了。饱受惊吓，所以昨天就没有睡好，然后导致今天非常的累，所以我今天打算，待会12点左右就要来先来洗洗睡了。看完《淘宝宝》播出以后，就要先来洗洗睡了。然后待会11点钟的时候会播出《淘宝宝好兄弟》。我们这一周，哎，我的网络速度连线缓慢呢，如果大家卡卡的话，跟我说一声。好，我们这一周会送出淘宝宝好兄弟的这个纪念 T，然后是万圣节限定款，是万圣节限定款，然后好像是最后一周要送这个限定款了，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参加我们的有奖征答。好，哎，我要问一下这个有奖征，好，刚刚问了小编，就是我们的淘宝宝好兄弟的制作人，那他说这一周我们淘宝宝好兄弟会送出这个万圣节的纪念 T，那要怎么获得呢？就是要在荧幕当中锁定大头鬼。也许有些人是第一次要参加这个有奖征答活动，那我来跟大家说明一下，就是呢，我们在11点到12点这个播出的时候呢，我们这个节目当中
会出现大头鬼，就是我平常戴那个大头盔的那个大头鬼，它会在荧幕当中出现。那你在看节目的同时呢，如果你看到大头鬼出现的话，你就要用你的手机，用你的手机拍下，有未来综合台的 logo， 还有大头鬼出现的那个当下的画面。然后呢，因为有些人会用截图的方法，就是去截别人拍的照片，所以呢，我们必须要清楚的看到你家的电视机或是你家的客厅。然后之前呢，有人参加这个活动是他把自己的自拍进去了，或者是他请家人帮他拍他跟电视机的合影，然后又同时有拍到大头鬼，又有拍到未来综合台，这就是一个非常好的示范。然后如果是这样子拍照的话，就可以参加有奖征答，那我们就会送出这个 T 恤。那 T 恤呢，就是我们这个万圣节推出的那个纪念 T。对，所以希望大家待会在看节目的时候，除了看我们在鬼屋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之外，同时注意一下，荧幕当中会出现几次，大概四次吧，会出现四次的大头鬼。那出现的时候，记得赶快拿起手机把它拍下来，然后到十二点钟的时候再回到我们现在这个来自星星的事的粉专，然后参加这个有奖征答。那到时候会需要你把你的这个手机拍下那个照片，上传到我们的粉丝专页。对，因为我们这个首播是十一点钟到十二点钟，那希望大家可以用电视机收看我们的首播，然后参加这个有奖征答。那如果有些人是譬如说是在马来西亚、新加坡，那可能只能透过网路，那就可能就没有办法参加这个活动喽。但如果是在台湾的朋友，希望大家可以打开电视机锁定十一点钟的《淘爸爸好兄弟》，好吗？要是家里没电视怎么办？那就没办法了。对，好，开车小心 ，Yuki 要去开车了。对，有人问说，所以要拍电视台跟节目跟大头鬼，就是说要完整的拍下你家的电视机，然后呢，未来综合台也要拍下来，大头鬼也要拍下来，但是未来综合台跟大头鬼，只要让我们认得是那个 logo 就好了，不需要非常非常清楚，因为有些人会想说要把大头鬼拍得清楚一点，于是他就把手机靠得很近，没有拍下整台电视机，那这样我们就没有办法辨别你是从别人的手机截取画面的，还是说你是真的在你家收看。所以呢，如果是这样的话，希望大家是可以主要是把电视机跟那个就是把电视机拍下来，那只要让我们隐约认得是未来综合台跟大头鬼，这样就 OK 了，好吗？好吗？好吗？我知道这个游戏规则稍微复杂了一点，可能要用心去体会，但是希望大家可以就是参加我们的有奖征答，因为我们的这次的这个奖品是送出一件 T 恤，万圣节的限定版，希望大家都可以踊跃参加。然后现在的未来综合台正在播出乌鸦嘴占卜，对，所以待会十一点钟的时候呢，会播出淘爸爸好兄弟，希望大家待会可以准时收看，然后参加我们大头鬼的有奖征答。OK， 先在这边跟大家说晚安啦，拜拜。